嗨，大家好，我是范范，好久不见。最近范范是比较的忙碌，因为我上了新的项目，就是关于能量啊、灵气疗愈这方面的。那今天呢，跟大家说到的这个灵魂伴侣啊，怎么样更快的吸引到你的灵魂伴侣，遇见你的灵魂伴侣，也是有很多小伙伴来找我做相关的疗愈的啊，从能量层面来去帮你更好的去吸引到你的灵魂伴侣。如果说呢，你对爱情吸引力法则有兴趣，或者是想要预约灵气疗愈等等，都是可以添加我的微信塔罗。空来进行咨询，来入群跟大家一起讨论。那今天呢，就是来告诉大家啊，就是接着前面的这个爱情吸引力法则的部分。今天说的这个部分呢，就是要让我们活在爱里。那曾经呢，在电影《与神对话》中啊，尼尔这个角色对上帝说：“我只是想要回我的人生。”那上帝他回应道：“你不能拥有任何你想要的东西。”那接下来的一段对话呢？上帝对尼尔解释：当你想要某个东西或者某个人的时候，你得到的就只是想要的感觉和体验。那现在不要误会了啊！我知道你想要遇见灵魂伴侣，那是一个既定的前提。事实上，想要的感受是一股强大的力量，它能够促使你将渴望付诸行动。但是如果上帝对尼尔说的是真的，啊，想要只会制造出更多的想要。那么一旦我们确定自己想要什么，就得学会如何将想要的状态转变为拥有啊。以最白话的方式来说的话，就是让自己活在想要的情境中。那活在想要的情境中呢，意味着走出眼前的事实、现实啊，去步入到你希望成真的现实里面。就你每天的作为反映了，并且符合了灵魂伴侣不断存在，而且已经是你的了的信念啊。曾经就是，这个艾丽尔福特啊，他举了一个例子，他说是一个知名女星告诉他的，就是当他一旦确定好自己准备好和别人共度人生了，那就活在那个人已经是他生活的一部分的情境中。那他会放他想象中这个他想要度过此生的那个人喜欢听的音乐啊，改穿美丽的睡衣上床睡觉，舍弃过去一向穿的 T 恤和运动裤。那每天早晨呢，他感觉他们两个人一起醒过来，去展开新的一天。每天晚上用晚餐的时候呢，他甚至会点上蜡烛，在餐桌上为他保留一个位置。那根据这位女星的说法呢，最后他终于出现了，他对宇宙送出清楚的讯息，而宇宙也把这个讯息传递给对方。所以现在你可能不会想要每天真的在晚餐时候摆上两人份的餐具，但是不妨开始想一想，怎么才能够营造出你已经和另一半共同生活的感受。那举例而言啊，你可以预购几张、两张几个月之后上演的音乐会啊、舞台剧啊、电影啊等等一切的这种演出的门票，怀抱着你会去赴一个火热约会的意念。或者说，下次逛街的时候去买卡片，去挑几张适合送给另一半的生日卡，或者是周年纪念卡，因为你知道送出卡片的这一天，它迟早会到来的。然后还有没有什么居家用品是你等着要买的，或者是你希望结婚的时候别人送给你的？那你现在就买吧啊！如果你100%确定你的真命天子或者真命天女走进你家大门，只不过是几个月后、几周之后的事情，那你需要用什么来布置家里呢？你会买新的床单、毛巾或者碗盘吗？你会把厕所去洗一洗吗？你会将院子打造成花园吗？那当为灵魂伴侣在你生活各个领域去开创空间这件事情变成你首要之务的时候，你会知道你真的相信那个人就要出现了。所以说，当你让自己活在想要实现的情境中的话呢，你会对人生有全新的观感。那1970年代的时候呢，人类潜能运动发端，它这个研究显示啊，人类系统无法分辨事件、想象事件或者是真实事件的差别，将种种和另一个人共度人生的滋味去把它召唤过来，不只能够改变你的感受，还能够改变你的态度、心境，甚至能够引导出你发展出新的行为。
那你就当是好玩嘛，你去实验一下嘛，你就想一个你希望在人生中多加表现的正面特质，那可以是自信、耐心、性感或者是幽默啊。然后现在想一个具有这种特质的人，可以是你认识的朋友或者亲人，也可以是你不认识的名人，去深呼吸一口气，想象你走进这个人的身体里，从他的眼睛看世界，那透过这个人的思维和信念望出去，这个世界看起来有什么不同吗？感觉起来有什么不同吗？如果你一直都是这样，你会不会得到什么启示而采取不同的行动呢？所以等待灵魂伴侣出现的时间，其实是一个反观自省的重要的机会啊！你要去想一想，如果你的灵魂伴侣此刻就看见你的生活啊，你和你的灵魂伴侣会乐于见到你们眼前的画面吗？那从今天开始，你就当做你的灵魂伴侣已经在你身边过日子一样。那其实这就是启动吸引力法则的秘诀。如果说你真心的认为你的灵魂伴侣就要来了，那你很有可能会比现在更高的标准来要求自己。所以为什么要等到那个人出现的时候才把一切去打点好？不要只是设想你一天当中会做什么，你也要设想你在别人面前呈现的样貌啊。那现在是时候停止抱怨啊，比如说好对象都被挑走了，也一定要停止说自己是个老姑娘啊，或者注定孤家寡人一辈子啊等等诸如此类自贬的话啊。你要记住，你赋予自己多高的价值，就会吸引到相当的对象。如果说你有一些不想让未来的恋人看到的行为，那就立刻改掉，因为这可能包括对旧爱的一些执迷不悟啊，或者是等等一些在爱情里面就是你觉得不太好的一些行为，其实你反观自己也可以提前的把它去改掉啊。这就是去吸引到灵魂伴侣，特别是启动灵魂这个吸引力法则的一个秘诀啊。所以要切记，吸引灵魂伴侣的过程实际上就是一种磁力学，一旦决定活在仿佛灵魂伴侣已经是你生活一部分的情境中的话呢，你就对宇宙发出了挡不住的讯号，表示你现在准备好了，而不是有一天会准备好。不是当工作少一点，家里干净一点，你减掉了5公斤的时候啊，你还记得就是有一个电影啊，叫《梦幻成真》，中间有一个经典台词，建造完成它就会来。所以要活在想要实现的情境中，就像打开心中的一个电灯开关呢，那这盏灯呢将指引真爱来到你的面前。那接下来呢会给你们一个冥想，就是去观摩观想的一个指引词，来告诉你如何打开心中的那盏灯，好让你对宇宙发射清楚的讯息，表明你已经准备好要迎接那本就属于你的真爱啊。那接下来你们就找一个安静的环境，让自己安静的坐着或者是躺下来都可以，来做一个接下来的一个冥想活动。轻轻闭上眼睛，从鼻孔呼气，感觉自己释放掉一日下来的压力，随着缓慢的呼吸，闹哄哄的思绪越飘越远，你身心非常的稳定，你完全许可自己沉浸在当下。当心情越来越平静安宁祥和的时候，我要你回想过去某一个感受到爱或者是恩宠的时刻，可以只是望着一个小婴儿、一只宠物，或者是一位挚友的眼睛这么简单的经历。那现在，让自己重新体验那份爱与恩宠，同时将注意力集中在胸口、心脏一带，想象你的心胸越发的开阔。吸气的时候，将记忆中的爱与恩宠吸进胸口，那现在我要你想象那份爱与恩宠带领你找到心中那盏灯的位置。这盏灯以什么样貌呈现都好，
可以是一个电灯的开关，一把火炬，一盏电灯，甚至是卫星定位导航系统。给你的感觉可能是一阵激动，或者是一股暖流。凡是对你而言行得通的皆可，不论你把它想成什么，只要知道你的心里有一盏灯。现在看着这盏灯，感受它的存在，伸出手把灯打开，深深吸一口气到心里，继续召唤爱与恩宠的感觉，让这份感受越来越强烈。吸进这份感觉的时候，放下所有的疑虑与思绪，紧密地与你心中那盏灯连接在一起。想象你对全世界散播爱与恩宠，传到每一颗心脏里，不分男女老幼，不管是海豚还是小鸟，每一个有知觉的个体都涵盖进去。打开心中那盏灯，练习对全世界散播你最纯粹的爱。要知道，在此同时，你也在对你的灵魂伴侣发送讯息，告诉他，你准备好了，很乐意指引他来到你的世界。看着这盏灯，你从心里发光，这道光充满了信任与了解。看着它照亮你身体里的每一个角落，然后照亮你身边的世界。吸一口气，吸进这道光，吸进这份爱的感受，继续把它送到宇宙最远的地方。让自己深深地知道，就是现在，你的灵魂伴侣已经被你内心的能量所触及。吸一口气，吸进这一份认知，你知道他已经在来的路上了。向自己保证，让每一个细胞都知道，你的灵魂伴侣就要到来。你不需要知道将在何时何地遇见他，只要放心地肯定你的灵魂伴侣绝对会出现，并允许这样的想法为你的嘴角带来一抹微笑。告诉自己，打开心灯是很安全的。向自己保证，你是被爱、被呵护，而且准备好了的。要记得，你有很多的爱可以付出，也将收到很多的爱作为回报。要知道，当你活在仿佛另一半已经与你在一起的情境中时，你便能够把爱送给每一个你所遇见的人。而在这么做的时候，随着每一个充满爱的想法，你心中那盏灯也会越来越亮，越来越直烈。当你觉得可以了，就睁开眼睛。这么做的同时，记得保持敞开心扉。好了，这就是关于打开你心中那盏灯的一个
冥想练习，大家可以每天的来做。然后呢，要吸引会爱你、珍惜你、仰慕你的人呢，来到你的生命中的话呢，首先你必须要成为自己的头号爱慕者。也就是说，如果你想吸引迷恋你的人，那就开始迷恋自己。啊，如果你期待有一天能跟某一个特别的人去共享喜悦，一起冒险，那现在就为自己创造一些好玩的经历啊。所以说，当你认定了自己是循着正确的方向去前进的时候，活在爱里其实就是一种对宇宙的宣言，宣告你不愿意把幸福快乐延期到遥远的未来，就你当下就要让自己非常的幸福快乐。那每天每天呢，你越是仿佛已经深深沉醉在热烈的恋情里一般的活着，那真爱呢就越容易找到你。那今天呢，就是关于爱情吸引力法则分享的部分，希望能够带给你们一些提示，一些指引。如果说大家对这个灵魂伴侣的这个能量疗愈啊，包括怎么样去做实操有兴趣的话呢，是可以添加我的微信塔罗控来进群，大家一起讨论啊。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希望大家给我三连。